好，我们靠主软弱的要成为刚强哦，请坐。靠主的软弱要成为刚强哦，悲哀的要转为喜乐。这是今天的经文告诉我们，你从悲哀当中哀哭的当中，可以成为喜乐的关键哦。我们要一起来读上帝的话语，记载在诗篇30篇全篇。最近我们在读诗篇嘛都2篇这样哦。诗人的经历、诗人的祷告，都可以成为可能好像在诉说我们的那种处境哦。所以我们可以从每一天短短的这些诗篇，有的比较长一点，但是你读完之后，你就宣告成为你的祷告哦。如果有福分在里面的应许在里面，你就宣告主啊，我要你的应许，你给诗人的我也要啊，可以这样的一个宣告。好，我要一起邀请大家来读上帝的话。牧师来读单数节，然后弟兄姐妹来读双数节。30篇的第1节，上主啊，我颂赞你，因为你救了我，不容许仇敌向我夸耀。上主我的上帝啊，我向你求助，你就医治了我。你把我从阴间救拔出来，你使我不至于沦入冥府。上主忠贞的子民啊，要颂赞上主，你们要感谢至圣作为。他的怒气转眼消逝，他的恩惠永不休止。夜里眼泪汪汪，招来喜气洋洋。我安稳自在地说，我永不至于动摇。我颂赞上主，因为他指导我，夜间我的良知唤醒我。上主啊，我向你呼求，我恳求你帮助我。我死了有什么好处？我进坟墓有什么益处？使人能颂赞你吗？他们能宣扬你的信实吗？上主啊，求你垂听怜悯我。上主啊，求你帮助我。你使我的悲哀变为舞蹈，你使我脱掉悲伤，披上喜乐。所以我不缄默，我要歌唱颂赞你。上主我的上帝啊，我要永远感谢你。所以诗人提醒我们说：“我不缄默，我要歌颂赞美你哦，我的上帝，我要永远感谢你。”这是让我们一起来经历从悲伤转为喜乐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弟兄姐妹，今天透过这篇的诗篇，在提醒我们，我们生命当中有哪一些的悲伤，使我们可能从当初遇见的时候，一直到现在。你还沉浸在那种悲伤，特别是刚才诗人说死亡，提到死亡，是让我们没有办法放下割舍的。我知道有好多这些的弟兄姐妹，他的挚爱、他的亲人离别的时候，到现在可能还没有办法放下。虽然我们理智上知道他去哪里，他去那边去神，就好像保罗说：“我在两难之间，我选择什么？我跟谁在一起？”我跟主在一起，因为去到主的那边怎样？好的无比，真的吗？如果我们从信仰来看，真的好的无比。但是如果我们的亲人去那边好的无比，那为什么我们还放不下？情感难以割舍，对不对？那种特别是相爱好几十年，或者是你对彼此之间有那种爱的关系哦。实在是放不下，但是如果你知道说在神那边好的无比的话，那我们可以选择怎样放手？你可以借着祷告说：“主啊，给我力量，我跟我的挚爱 say goodbye， 把它交给你，去到你那边。”这是我们在做悲伤辅导的时候很重要的一环，就是说，我们没有办法永远掌握，我们把这些交在主的手中，所以今天我们要透过这段的经文，一起来察觉，一起来看我们生命当中有哪一些是让我们的情绪、让我们的情感是被捆绑，没有办法得着自由。那
在印度的地区有在传福音啊，或者是在信靠主的当中，不是像我们那么自由。你知道我们真的很幸福哦，很幸福。我们可以大声的宣扬赞美，对不对？我们可以随意的跟人家传福音哦。如果你去到这些穆斯林的国家，你不可以随便跟他们传福音哦。你去到一些的国家，可能会有一些的限制，可能一传福音就会被抓哈。那在印度地区就有许许多多的这些的牧者啊，他们遭受到迫害。这个牧师就是印度哈里亚纳邦的一名牧师哦，就仅仅跟人家传耶稣基督的信仰，就被木棍这样的一个殴打残忍的对待，最后就是不幸身亡。在这样的一个人的眼目当中被打死，所以他的妻子就师母就一夕之间成为这样的一个寡妇。尽管他面对这些失去的挚爱亲人这样的一个悲伤，这样的难过，但是他有一个心志，就是说我要决心接替接续我丈夫的工作。可能有人因此就是离弃了这样的一个信仰，但是这位牧师娘，她起来承接她的先生这位牧师的工作。我想实现他的梦想，他这样说：他说我的丈夫为他的信仰殉道，我也将为我的信仰来面对死亡。他不惧怕。所以弟兄姐妹，因为这个信仰，所以我们对于死亡的恐惧就不会那么比一般人那么惧怕。但是如果我们信仰没有那么坚固的话，有时候碰到死亡，我们还是会很惊吓的哦。那当这个牧师过世要火葬的时候，他全村大概700-800人来参加牧师的火葬。一夕成为寡妇的这位苏尼塔库马尔这位师母他面对他的亲人的离别，他挚爱的离世他还要单独照顾一个11岁的这个女儿虽然内心有这样的无助跟恐惧。但是因为这样的信仰，让他没有改变他的基督信仰之外，他还起来，可能又装备自己，然后决心来传福音。他靠主能够走出这样悲伤，靠主能够得着力量，靠主能够怎样再次进到人群，不惧怕的那恳求主让我们知道说，我们可以靠着他，能够不惧怕。我记得我们成人牧区退休会出去的时候，给牧师给他们一个任务嘛，就我上次有讲很多人是很恐惧的，知道吗？恐惧到那天晚上不知道有没有一直骂我那个做梦的时候有没有骂我？牧师怎么这样叫我们出去，人家跟人家这样传福音，或者我只叫他们怎样出去跟人家说，我们一起来讲什么祝福台湾平安这样。我的目的就是说，好啊，我们听完之后，我们不要单单听到，我们要怎样？我们要行出来啊！我们不要说了一口好的福音，但是不敢只有这样默默自己来讲，然后不敢向人家讲。牧师为什么那么习惯？看见人就知道怎么样亲近他，操练嘛，不断的讲。同工如果看到我跟人家讲话的时候，都随时预备好，知道吗？拿什么东西给我？剪刀，要剪人家嘛，还有纸，对不对？神奇的一刀。我会看需要看需要，但是真的很多人看了都很震惊如果没有看过了，这真实的故事，这位宣教师付上代价，愿意付上代价。你觉得那牧师怎么常常做这一种就是传福音嘛。如果这个方法可以让人很容易的去经历到上帝奇妙的作为，何不对不对？弟兄姐妹，你就操练，随便纸拿出来，你就可以折，可以讲这个故事。圣灵在感动那个人，你知道吗？牧师就因为这样，我想已经超过上千人，团体性的、个人的。我们多少人透过这样来决志，但是不要因此而满足，
你可以跟他建立关系，然后呢，帮助他明白基要的真理，对不对？所以要上课嘛，啊，1对1，你可以陪伴他陪读啊，你可以帮助他明白耶稣是什么吗？至少你可以告诉他耶稣是什么意思吗？对不对？哦，那个李弟兄，你知道耶稣的名字的意思吗？啊？耶稣的名字的意思，我们一起来讲啊。上帝拯救，或者是上帝是拯救的意思啊。好，靠耶稣的名，就是上帝要拯救，阿门呢。诚心所愿，弟兄姐妹，你一定要习惯，你知道吗？不然人家问你的时候，无猜你信主遐久了，连耶稣的名字都不知道，然后你常常就每一天祷告，至少吃饭祷告吧，靠耶稣的名，阿门。你要知道什么意思？当你祷告丰盛的菜肴的，靠耶稣的名祷告，阿门，什么意思？上帝拯救我的身体，让我不会太胖，也不会太瘦，可以吗？让你吃了，因为如果有的东西吃了，像牧师不能随便吃那个虾蟹啊，但是龙虾可以。因为我有试过，真的怎么那么奇妙哦？那个虾子蟹，我看到我心里就会有一些的不要碰，因为以前吃太多了。但是我跟一个妈妈讲哦，那个我去新加坡，那妈妈请我吃饭，我说哦，她一直要我吃嘛，我说这个我最近吃了会过敏哦，会起荨麻疹哦，但是哦，那个龙虾不会啦。第2餐真的有龙虾出来，你知道吗？哦，吃下去也真的不会了，奇怪，怎么啊？大小只吗？啊，还是我不晓得哈。但是我要讲就是说，当我们信靠主的时候，我们靠耶稣的名在宣告的时候，你针对什么样的事情，你可以靠着它来宣告，但是要属神的心意哦，不是随便妄求。好，所以今天我们透过这一段的经文，我们看到大卫他深入去了解，有时候他犯罪了，上帝透过先知，对不对？提醒他来告诉他说你在哪里做错了哦，你要怎么改变？诗篇里面看到，可能因为他重病，或者是我们今天这一篇的诗篇在讲什么？如果你看一下你手机经文标题写什么？为了什么做？奉献什么？圣殿的时候，他有没有建造圣殿啊？没有啊。他的手还没有建造圣殿，后来是谁建造啊？所罗门嘛，因为他犯罪，大卫犯罪，所以他没有建造嘞。上帝不许啊。但是标题为什么跟我们写说可能他是在奉献圣殿的时候，所以我们要去了解他有他的时空背景，可能是。有学者很多说法了不一，但是有的是我们把它看作是他为了预备奉献圣殿时候所做的诗篇，所做的祷告，都有很多说法。不过最重要是，我们可以把它视为说，我来到神的面前，我倾吐心意，然后向他祷告，我内心的世界，我向他的祈求，我把耶和华摆在我的面前。我向他来倾诉，所以可能他生重病，或者是可以从另外角度，我们如果从历代志上的21章里面看到他犯了罪，什么样的罪？等一下我们会来谈。借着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他呼求上帝，上帝医治他，帮助他能够经历从上帝的怒气当中能够被饶恕。所以借着他这样的过程当中，让他知道上主的恩典乃是怎么样一生之久。所以大卫他感恩上帝在他的生命当中的历程，让他看见自己的软弱不足，看见自己的悲哀，他们转为喜乐的一个重要的关键是什么？所以大卫其实从他的身上，他不是
一辈子都成功，他有成功有失败，对不对？但是他懂得在成功失败当中来找上帝。所以不管你失败或是成功，你都可以怎样来到上帝的面前来找他，来祈求。没有一个人是完全的啦。我昨天在录大概6月9号的那个我发现因为比较晚了，我在想说，那个经文我明明很熟啊，那个约翰一书1章9节啊，但是呢，我的早上起来我在刷牙的时候，我昨天晚上是不是那一个讲错了？约翰一书4章9节。我等一下会去查，我在想说要不要重录啊？我不想说有一点点这样的错误对，不然垂顺兄等一下又会来找我了。好，但是有些东西是我们生命一过去，你没有机会，你可以帮我重新再来吗？有时候没有办法，没有那个机会，所以抓住当下，对不对？在提醒我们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生命的过程，借着经文在反映提醒我们，你哪里不足，你哪里需要改变。我再说一次，牧师也是人，你也是人，对不对？有谁是完美的？很多人要觉得做事做到完美，我告诉你，绝对失败。没有完美的，只有耶稣啊。所以因为不完美，所以我们就开始自责，开始内在就在控诉。你看你不够好，你不够好。神看我们都是好，对不对？只是不完全，但是神接纳我们，上帝都接纳我们了，为什么你不接纳你自己？所以这开始在自我控告、自我控制，说你就是这样不够好。虽然我们不够好，神还是愿意为我们付上代价。大卫他知道他跟神之间的关系他可以察觉使他情绪转化改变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把它找出来，然后他借着祷告、祈求、感谢、认罪也好，感谢也好，呼求也好。所以弟兄姐妹，趁着这段时间我们在读诗篇很棒的一个祷告学习，很棒一个祷告的呼求。你缺乏的，就好像诗篇，我们读过23篇，对不对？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所以你就可以宣告：主啊，我依靠你，我必不致怎样缺乏。你可以应用：你使我躺卧在青草地，领我到可安歇的溪水旁。表示你可以得到什么？上帝的供应，你可以得到上帝的带领。在你挑战你的仇敌或者是你的竞争对象，他为你摆设怎么样宴席？你可以这样的应用所以自我在察觉你的生命当中有哪一些负面的情绪，你正在面对。这个问题是在哪里？我在帮助人家祷告的时候，我就问他：为什么你睡不着？有什么困扰你？会有打电话问说：我这样子目前怎样？我灵里面忧郁了我问他：你在忧郁什么？你有没有想一下？工作吗？亲子的关系吗？或什么？有没有提醒你哪一个让你忧郁到睡不着？想到就睡不着，想到就气愤。你先把它记起来。所以当牧者同工在为你祷告的时候，才更能够帮助你。所以当有一个意念出来的时候，你把它写下来，或者是牧师教你一个：耶稣，我把它交给你；耶稣，我把它交给你。我们在做图像记忆的这样的一个祷告服事的时候，这个很重要。当一浮现你试着说：耶稣，我把它交给你，这些不好的，帮我把它擦掉。第二个，我们要从认识自己心灵得自由，是从哪里来的？牧师吗？或者其他吗？最重要的源头就是上帝。
弟兄姐妹，你可以你也当家己哦，你可以自己跟神有这样的连线，你知道吗？你不用靠别人，不用靠牧师。那初期你可以，如果不知道怎么祷告，来，那我们7月29号也有一个祷告成长营，怎么样去操练我们的祷告？用不赶快的方式啊，不一样的方式，只有50个名额哦。好，那我们来看看说，产生那负面情绪的影响是从哪里而来哈？这里这诗篇其实有它的背景哦。那有学者说，可能是因为哦，他在这个历代志上的21章那边有做了一个动作，数点人民叫做什么？户口调查啦，户口普查啦。你每一次在做这些什么干嘛？奇怪，我们会想说，他做这个户口调查是要做什么？从神的角度来看，他是骄傲嘞，他随心所欲了。上帝没有叫他做，他做了。他做了这件事情的背后，是因为自满，因为骄傲。所以，如果你去看这个历代志上的21章，或者是撒母耳记下24章里面就提到，就是说撒旦我们一起来读来，撒旦敌对以色列人，使大卫定义进行户口普查，上帝不喜悦这件事，因此他惩罚。所以从灵里面的这样一个骄傲得罪了上主，所以上主发怒，所以就透过先知去告诉他3条路，你接受哪一个？第一个就是什么？你知道吗？这是第2个，第一个是饥荒，第3个是瘟疫，就好像我们现在的疫情这样，你要选择哪一个？最后选择什么？瘟疫啊！我不要死在敌人的手中。所以在这3个，我们看到上帝借着先知告诉他，你做错了。所以前面说撒旦敌对以色列，然后定义使什么？这个大卫去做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心如果骄傲，远离了上帝了，骄傲起来了，你不自觉的，别人劝他，你真的要做吗？他定义，所以就带来这样的后果。所以有可能他没有事，但是他代表人民来到上帝的面前，我们面对了这些的重病，来到神的面前求神饶恕，有很多说法，但最重要是说，我们看到使他进入到悲伤里面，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看到因为这个骄傲得罪上帝，上帝发怒，人在他面前站立不住。所以第一个查验，就是因为从灵里面的骄傲起来，我就是要走了，我就是要那讲了。这边就是提醒不要得罪上帝好，这个得罪，然后上帝发怒，就进入到什么？身体的疾病。你知道身体的疾病是使我们能够就是悲哀、埋怨，或者是负面的情绪一直上来，甚至有人说兄弟，你那不爱带我去，是不是？就到最后受不了，真的受不了，很痛苦。我们一起来念来。大卫对迦得说：“我很为难，我不愿被人处罚，我宁愿让上主亲自惩罚我，因为上主有丰盛的怜悯。”于是上主降瘟疫在以色列人当中，有7万人。你看，因为他的一个决定，7万人丧命，7万人丢这7万人可能我们看就是用，如果现在的我们所有的情境，就是因为在这场瘟疫当中死亡我们这次死的更多，对不对？所以我们真的要看到第一个那个连贯性，或者是这个影响性灵里面，如果我们骄傲，神他算轻的人。如果像现在这一次多少人我忘记了，全世界多少人
死于这一场的瘟疫里面，对不对？所以这边在提醒我们弟兄姐妹，让我们身体病痛可能因为骄傲，因为外在的这一些的情绪所引发的这一些的不好敌对神，所以导致我们怎样身心受到这样的伤痛。第三个，我们看到这些的伤痛就继续把我们牵引到什么死亡阴间的大门，这是连贯性的哦。所以从灵里面的内在的情绪，或者是彰显出我们的傲不谦卑的时候，接下来身体的受苦，接下来就是什么？面对死亡。我们一起来读来，你把我从阴间救拔出来，你使我不至于沦于冥府。在这边我们看到用阴间或是冥府或是和本说坑是指死亡的字句哦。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他病得很重，或者是这一些百姓病得很重，那甚至没有生存的可能。所以诗人他就呼吁说：上帝啊，求你来医治我们，让我脱离这样死亡。就搞没戏啊，那个。所以我们看到，当我们面对这样生命的挑战的时候，死亡是一个牵引人进入到阴间门户很重要的一个力量哦。那死亡是我们没有办法去躲避的一个现实。那我们就这样吗？就是因为我们面对这些无能的时候，耶稣来了。我常常跟这些的慕道的朋友，或者是民间信仰的朋友，我说你可以知道有路可走了，不是死亡就进入到阴府进入到阴间了，而是你有另外一个出处，是可以让你去面对，可以让你能够转悲哀、绝望成为盼望，成为喜乐的。所以今天我们看到如何转负为正的力量，从大卫的身上我们可以好的学习。第一个，如果我们知道我们行了耶和华眼中看为恶、不喜悦的事，第一个是什么？通常你都怎么做？你都按照做来，怎么做？悔改啊！悔改的意思是什么？我本来要走这边，就回来，回到神要你在的地方，这样明白吗？罪是没有射中靶心，没有按照神的话语心意去做。我照我的心意，那我能够做的又怎么样？回来，对不对？回来，导航把你带错了，你要做的是什么？回来。你不要偏了，我就要试试看。有时候很固执哦，我也有时候也很固执了。我偏不行，我就继续开，甚至就是开到没有路可走了。你不得不要回头，对不对？所以我们恳求主来赦免我们哦。我们一起来读来。大卫祷告说：上帝啊，我才是那做错的事的人，是我下令调查户口的，这些无辜人民并没有什么错事。上主，我的上帝啊，我将饶恕你的子民吧。于是上主的天使告诉加得，要他命令大卫到亚劳那的打麦场去，在那里为上主筑一座祭坛。就是你要献祭啊，透过祷告悔改来到神的面前献祭。以前献燔祭啊，献什么祭，完全献上赎罪祭啊等等这些。好，这些我们有3个要提醒我们，就是说真实去面对我们自己，我错了就错了，我来到你的面前。这是大卫很能够让我们学习的。有时候我们自己死不认错，包括我们是不是这样？讲死安怎？死眼嘴皮啊！大卫他真的实在可以让我们学习啊！我错了，你不要怪这些百姓了。所以今天神给我们一个重要的地位，我们是不是好好的把这个地位做好？不然会连累。第二个，与神和好，他懂得与神和好。神我知道错了，帮助我，
我现在回转，按照你的心意给你处啊。但是他知道说什么？我知道你是怜悯的啦，你是慈爱的啦，意思说哦，你下手轻一点啦，给你惩罚啦。现在都没有办法管教，你知道，父母要打孩子怎样？113，现在不知道还是不是113？对，小时候藤条就拿起来了，立个照，我记得小时候爸爸拿起来，因为他做水电，所以拿的是什么？电线了，你知道吗？哦，与神和好，我知道你爱我，你有怜悯，你有丰盛的慈爱，对不对？意思说他懂得来到神的面前哦，然后呢，得到医治。我得罪了，我生病了。主啊，赦免我！如果是察觉是我自己的关系，我们自己的关系，我自己所做的，主啊，赦免我！这个是大卫能够教我们的，从他的身上，哦，他看别人洗澡，然后就爱上了，然后就后面就连续了害他的丈夫，然后夺取了，对不对？那先知就来告诉他一个故事，然后他说：“这个不行，让他死。”说的就是你了哦，他就开始认罪，对不对？他是值得让我们学习，做错了知道怎么去认罪。第二个是尊主为大，他做数点这件事情，调查户口这件事情就是大猪大意啊，他照自己的想法心意哦，没有尊主为大。所以我们一起来说来，我曾祈求说：上主啊，我得罪了你，求你怜悯医治我。他如果能够回转尊主为大，你知道吗？那个医治就下来。认罪，把这些的障碍除掉了，让你可以自由来到神的面前，在他施恩宝座面前，为了要得着什么怜悯嘛。我们看这个很熟吧，詹雅文，对不对？詹雅文最近有他的新闻哦，他在2022年的12月31号决志信主了哦。但后来我们也知道他有这帕金森嘛，有这样的脑瘤哦，所以要等到开刀。他焦虑，他说他焦虑，他烦躁，他害怕。你知道吗？在最后一项在检查的时候说，他的脑瘤不见了。他信主之后，他完全生命改变，然后他试着依靠主啊。当然，他还有一些的观念需要做调整。在他的脸书，他还用一些的名词叫众生啊什么这些哦。不过，当他回转来到神的面前哦，他的妹妹就陪伴他，然后做最后一次的核磁共振，等到要开刀的时候哦。上次在周六礼拜如安长老有提到这件事情，我就去 Google 一下，哇真的后来他在回诊的过程当中，预备坎坷不安，然后预备要去开刀的时候，结果脑瘤不见了，还有一点点，医生说那个不用赶他，不用去开刀了哦。所以医生的最后的结论让他真的从悲伤悲哀的当中喜极而泣啊。这个姐妹两人就拥抱哭泣哦。感谢主，我们生命也是一样。当我们在面对悲伤的情境，怎么样去做一些的改变转化？还有好多这一些的被医治的忧郁症的啦，或者什么呀？如果基督教今日报，我觉得很棒，他有写好多这一些经历的见证以前在民间信仰拜拜无路可走的时候，就来到寻找这位耶稣哈。所以我们要看到这个大卫在提醒教导我们我们如果要治愈我们的这样的一个身心灵的疾病一个称颂赞美是很棒很重要的，你知道吗？赞美我要赞美让我们遇到的这些困境，像保罗西拉，我常常用他的例子保罗西拉怎么样？他们在困境被捆锁当中赞美到最后怎样？这些锁链就脱落了，监狱的大门就开了，他们没有跑，因而这样他们就拯救了灵魂，你知道吗？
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到什么？当我们颂赞上主的时候，第一个我们看到刚才所念的诗篇，说上主啊，我颂赞你，因为你救了我，不容许什么仇敌向我夸耀。上主啊，我的上帝啊，我向你求助，你就医治了我。你把我从阴间救拔出来，你使我不至于沦入冥府。你知道吗？在讲说这位神是不会把我们丢进去那个阴间冥府的，他为我们预备的是什么？永恒的道路，是天上的这个救恩的这样的一个荣耀的场所，天家。所以今天我们透过这段的经文，在提醒我们，我们可以转悲为喜的关键，是因为第一个，如果是我们自己做错了，我们回转悔改；第二个，我们看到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要提醒我们怎么样尊主为大。大卫他刚才我们所读的犯了那个罪，是因为他尊自己为大，别人建议他阻止他，他听不下去。所以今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我们可以好好的称颂他。我们用这一段的经文一起来宣告：来，上主忠贞的子民啊，要颂赞上主；你们要感谢至圣者的作为。他的怒气转眼消逝，他的恩惠永不休止。夜里眼泪汪汪，招来喜气。原文说什么？一宿虽有哭泣，早晨便必欢呼。一宿，可能你在哭泣的当中，你知道跟他连线祷告。你知道囡仔他很会看眼色，你知道吗？对不对？那做票的囡仔看眼色，当你在生气的时候，他就会来怎样？塞奶。他懂得怎么样？跟你塞奶。大卫懂得跟上帝塞奶，你知道吗？他懂得跟谁知道神生气了，然后他跟上帝怎么样撒娇？我错了啦，你怜悯我，怜恤我，我称赞你，我感谢你，我赞美你。这是让上帝又爱又恨，你知道吗？有时候他得罪了但是他还是要管教，但是他让他不至于死。今天我们来到神面前，如何转悲为喜？就是回转来到神的面前，谦卑悔改是关键，寻找上帝的面和救恩是一个很重要的行动。然后呢，接受呼召，见证上帝的荣耀。今天虽然他不是很成功，他有成功有失败，但今天他的诗篇他所讲的影响到我们，对不对？你去看他的时候心里得安慰。看到诗篇23篇的时候，对上次讲到诗篇16篇，这都是他所谓的金诗16篇、23篇，对不对？可以帮助我们在人生的旅途当中，遇到困境的时候，遇到敌对的时候，好像万金油一样，对不对？头痛抹便便，嘴齿痛抹下海，巴肚痛安怎？连拢知影好不好？我们一起站立了，我们一起来宣告，就是说，主啊，我信在你的赦罪当中能够转悲为喜，所以来到神的面前，认罪不用本钱，但需要谦卑，承认，主，我没有办法，我不能够，我能够来到你的面前，恳求你的赦免，恳求你的帮助，让喜乐充满我的心。我现在悲哀的不得了，但是我能够喜乐吗？喜乐的诗歌就放下去，跟着唱，跟着唱我要上主的喜乐，我要上主的救恩。你跟这样神宣告说：主啊，我要。你看诗人都跟上帝说：我要，你是我的，你是我的主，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对不对？你是我的福分。你是我的，他是一直懂得这样宣告：主啊，你是我的，上主，你是我的。你缺乏什么，你就跟他讲说：上主，你是我的什么？你是我的拯救，你是我的医治者。最近迦南之声牧师就用：上主，你是我的什么？
你是我的医治者、导引者、供应者，你是我的安慰者，你是我的什么？你可以自己向神要，你认定他是你的什么？大口宣告，让他的这样的一个救恩，让他的供应在你我的当中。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的话语哦。来，手借给我来。主的喜乐是我力量，你的救恩是我盼望。虽然橄榄树不效绿，也许葡萄树不结果，我愿因着我的神欢喜快乐。主的喜乐是我力量，你的救恩是我盼望。虽然橄榄树不效绿，也许葡萄树不结果，我因着我的神欢喜快乐。我要赞美，无论得失或不得失，我要赞美。每天从日出到日落，我心坚定于你。每天赞美不停，我要赞美，跳舞赞美，我要赞美，只有赞美。大声欢呼，你是永远的神君王。我要赞美，我要赞美，无论得失或不得失，我要赞美。每天从日出到日落，我心坚定于你。每天赞美不停，我要赞美，跳舞赞美，我要赞美，只有我要赞美，我要赞美，跳舞赞美，我要赞美，只有再来，我要赞美，跳舞赞美，我要赞美，只有赞美，大声欢呼，你是永远的真君王。哈利路亚！我们将荣耀归给我们的主，拍掌将荣耀归我们的主。哈利路亚！要拍就拍大声一点。我们的君王，我们的主是配得你赞美敬拜的。我们一起来祷告。主，你知道我们内在的悲伤，就如同你知道大卫他透过诗篇在倾诉他内在的悲伤，他的病痛，或者是他看见他指明的病痛，这样的一个伤心流泪，他知道如何回转归向你。神啊，透过这个诗篇，你的话也提醒我们，随时回转归向你。你的圣灵在指教我们，跟我们说错话了。刚才说的那一句话，伤害的人使人跌倒。刚才那句话，使人离开了上帝的道路。刚才那句话，哎呀，主啊，我们不应该说啊，求你帮助我们，止住我们的口，好叫我们的口是说赞美造就人的话。主，随时赐下你的圣灵提醒我们，让我们回到你的面前，谦卑寻求你，尊主伟大。你知道我们生命需要你，需要你的医治，需要你的供应。可能我们现在正在缺乏，为着我们日用的所需，我们奔跑忙碌，我们唉声叹气，你都知道。我们为了五斗米折腰，你都知道。我为了工作，前面的道路在担忧害怕，你都知道。主啊，诗人大卫提醒我们，回到你的面前，寻求你，倾诉我们的心意，
神，你察觉，你帮助我们，也自我察觉，我们需要你，需要回转向你，我们需要赞美你，称颂你，因为你是荣耀的君王，你是我们的供应者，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你是我们幸福的源头。主，我们要宣告说，你是我们的，你是我们弟兄姐妹可以经历的那位主。谢谢主，愿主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所流出的宝血洗净我们的罪。愿天父上帝永不改变的慈爱、怜悯、宽容我们。愿圣灵的感动帮助我们，能够来到你圣人宝座面前。当我们大大寻求你的时候，你就赐下喜乐，代替我们的悲哀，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Amen。我要赞美，无论得失或不得失，我要赞美。每天从日出到日落，我心坚定于你。每天赞美不停，我要赞美，跳舞赞美，我要赞美，只有赞美，大声欢呼，你是永远的神君王。我们的聚会就到这边啊，我们彼此来祝福，愿主的平安与你们同在，请坐。